主后2024年7月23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平凡人的救恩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历代志上卷第9章35节到44节。亚利开创基遍城，徛起伫遐，伊的某叫做玛加。伊的大囝是阿伯顿，阁有苏尼、基士、巴力、尼尼、拿达、基多、阿希约、撒加利亚，甲米基罗。米基罗生示米暗，这人拢徛起伫耶路撒冷，甲因的亲族带对面。尼尼生基士，基士生扫罗，扫罗有4个囝：约拿单、麦基舒亚、阿比拿达，甲伊斯巴力。约拿单生米勒巴力，米勒巴力生米迦，米迦有4个囝：比敦、米勒、他利亚，甲阿哈斯。阿哈斯生亚拉，亚拉有3个囝：阿拉灭、阿斯玛威，甲心利。心利生摩撒，摩撒生比尼亚，比尼亚生利法雅，利法雅生伊利亚撒，伊利亚撒生阿瑟。阿瑟有6个囝：阿斯利干、波基罗、伊什玛利、西亚利亚、俄巴底亚，甲哈兰。平凡人的救恩。我捌到一间真有历史的教会实习，会议室墙仔顶吊几十张历任牧师的相片。某一遍，和几位青年踮会议室开讲，我一时兴起，记着其中一张相片问讲，迄位牧师叫甚物名，竟然无人知。敢若回答，捌担任过阮教会的牧师。若是其他牧师，青年加加捌1-2位，搁大半是捌甲青年的家庭有过亲密互动。也因为安尼，有一寡青年就会当简单讲一段有关迄位牧师的事迹。若安尼，遐个青年叫袂出名的历任牧师，对新一代的信徒有意义无？历代志是受了回归时期新一代的以色列人重新审视历史的记录，焦点放伫犹太支族。伫历代志上卷第1章到第9章，作者透过一份极长的家谱，概述各支族的事迹，互上帝应允的救恩之连续性意义，会当伫回归的道路得到衔接和确认。这一份家谱虽然甲以色列12支族拢写入去，却用较大的篇幅记述犹大、利未和便雅悯3个支族。利未支族是踮耶路撒冷圣殿服侍的祭司所属的支族。犹大支族是大卫王所属的支族，便雅悯是扫罗王所属的支族。就算伫长久的政治变迁下，便雅悯支族的王族色彩已经淡化。作者犹原照着第9章34节到44节，对连接应允的角度记载犹大支族的同等形式。再度慎重记录扫罗家族的谱系。若安尼，对回归的以色列新一代来讲，
说王也具有亲像伫撒母耳记中间的同等意义无？真明显的是无，因为历代志对扫罗的记述比对大卫的记述少真济。作为一个讲述救恩的启示和负面对照的见证，扫王族谱的名，就亲像遐个挂伫教会历史墙仔顶的木者头上，并无专备后世的人认捌。这个理解是咱阅读这段经文所需要的新眼光。对族群也是教会历史记录来看，并毋是每一个参与者的贡献拢同样受纪念。有一寡牧者可能受无端卷入教会纷争的洪流，甚至一个错误的判断和决定，就导致因需要承担负面的结果。一个服侍者的贡献安怎？伫历史的书写中，难免会因为作者的独特观点也是情感牵连有所差异。不过对上帝来讲，救赎并毋是简单属地英雄，反倒是每一个平凡到咱叫袂出名字，甚至失败的人，伊拢一个一个纪念。对咱来讲，有一寡人可能单单存一张相片、一个名字，甚至完全互咱遗忘。毋过对上帝来讲，因尽管平凡，却是伊所关爱、选召有姓有名的人。默想，彼得森天国的牧养学安尼讲：家谱是一种文学工具，通甲人对上帝伫偏向小人物的中间安怎做工微观检视，转变做对上帝道路之广阔无际宏观遥视。家谱是一种文学工具，通甲人对上帝伫偏向小人物中安怎做工的微观检视，转变成做对上帝道路之广阔无际的宏观遥视。咱来祈祷，圣洁的上帝，你是我的救赎主，求你照你的应允，带领平凡的我，甲家己的名交踮你的手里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予你新心灵，拢永行平安。